老式的落后导弹为何能击毁美国的主力战斗机？视频画面曝光又有哪些细节值得注意？为何说中国开创的一套战术如今重现江湖？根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消息，近日胡塞武装在也门南部马里卜省实施了一次成功的防空作战。在此次的防空作战中，胡塞武装用俄制的老式防空导弹击中了一架沙特阿拉伯空军的 F-15战斗机。不仅如此，胡塞武装还公布了由红外热成像仪拍摄到的现场画面，而视频中也可以直观展示这架美制战斗机被击落的过程。从视频画面来看，胡塞武装的导弹从背后追上 F-15战斗机，并将其从后向前击穿，而随即 F-15战机爆炸，里面的飞行员恐怕也是凶多吉少。值得注意的是，从导弹升空到击中 F-15战斗机，整个过程不超过15秒。应该是火控雷达在锁定 F-15战斗机的同时，导弹就已经向目标发射了。而画面中，导弹防空在飞行的整个过程中都拖着长长的尾迹，说明导弹的发动机一直处于加速状态。可以推断，这一次的防空作战是有预谋、有准备的。胡塞武装早就摸清楚了沙特阿拉伯空军的 F-15战斗机飞行航线，提前卡好位置，等着其进入发射区域，作战距离非常近。值得一提的是，这也不是沙特联军第一次在胡塞武装面前吃亏了。而让人百思不得其解的是，相比较装备简陋的胡塞武装，沙特联军可是在全球数一数二的武器装备。据获悉，沙特阿拉伯在全球军费排名中常年在前5的位置，而国防开支占 GDP 比重常年第一。沙特过大的军费开销主要用于从国外购买武器上，例如欧洲最先进的台风战斗机、美国第4代战斗机 F-15、M1A2 艾布拉姆斯主战坦克、AH-64阿帕奇攻击型直升机、UH-60黑鹰直升机、法国的斐特级导弹护卫舰，还从中国引进了彩虹4与翼龙2无人机生产线。但是沙特军队训练素养之差也是有了名的。沙特王室担心军队权力过大威胁王权，因此多招募国外雇佣兵，而这些雇佣兵的战斗意志自然不强，因此在与胡塞武装多次地面战争中，沙特联军都没有占到便宜。于是乎，沙特军队对胡塞武装的打击转向了空中打击为主，但即使这样，其先进的 F-15战斗机依旧被击落。这次的 F-15被胡塞武装击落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了。2018年初，也门胡塞武装反攻击武装击落沙特空军的 F-15A 战斗轰炸机，当时这件事儿就引起了高度的关注。在这件事儿后，人们都乐于将沙特装备了先进武器的军队与只有落后装备的也门胡塞武装做对比，借此来嘲讽沙特。但是 F-15频繁被武器简陋的地方武装击落，也是让五角大楼有些坐不住。毕竟目前美军的 F-35无论是在数量上还是备战率上，还是远不如现役的 F-15与 F-16战机，也就是说 F-15依旧是美国空军的主力，而且沙特购买的还是土豪版 F-15SA 战斗机，在 F-15战斗机的基础上，不仅增强了性能，提升了挂载能力，还具有更好的事态干涉和生存能力。F-15服役近40多年，参加了大大小小战争100多场，击落敌方飞机100多架，过去更是创下了服役40多年来从未被击落的光辉纪录。然而如今 F-15战机在中东不败金身已被打破，而且胡塞武装击落 F-15的导弹也并不先进。比如此次战役中，胡塞武装使用了一枚 FET-1型导弹将其击落。根据导弹爆炸后掉落的残片可以看出，这是也门胡塞武装之前从哈迪政府手里接收，随后改进的苏制 2K12 型防空导弹，是一款上世纪60年代前苏联研制的导弹，可以说是上世纪60年代的防空导弹，击中了当下最先进战斗机之一。具体原因肯定要好好分析。从当时的画面可以看到，导弹发射后一直跟在 F-15战斗机的后面不断加速，飞行员也感知到了危险，在导弹逼近的时候发射了很多红外干扰弹，但没有任何作用，导弹加速径直击中飞机。而看到这样的画面，美国人一定会回忆起多年前在中国的一些经历，因为胡塞武装使用的这种战术几乎就是与当年中国防空部队击落多架美国 U-2 侦察机所使用的近快战法如出一辙。近快战法由中国防空部队首创，简单来说就是近距离接战并配合快速调整，使对方措手不及的战法。据了解，这是也门胡塞武装对付沙特空军的一种新战法。
而这一新战术的基础就是中国在上世纪独创的近快战法。20世纪60年代，美军 U-2 型空中侦察机多次闯入中国领空侦察，中国防空部队几次设伏截击都没有结果。而原因就在于这款 U-2 型高空侦察机安装了一种电子预警系统，可以接收地空导弹的雷达信号，并及时向飞行员报警，从而规避攻击。这在当时给中国防空部队带来了不小的困难，但中国防空部队通过分析发现，敌机从接收雷达信号到逃脱共需要20秒的时间，要想将其击落，就必须在20秒内完成反制。当时的中国部队装备的是萨姆导弹，一款由前苏联研制的地对空导弹。中国引进这种导弹，自然要根据前苏联军队的教令来使用。按照教令，从雷达开机到导弹发射要完成15个动作，耗时7到8分钟。为提高快反能力，部队经过大刀阔斧的调整，通过50多次的试验，最终将开天线的距离从120到130公里压缩至36到38公里，准备时间由7、8分钟压缩至8秒内。在之后的实战中，防空部队一举击落了敌 U-2 型侦察机。这个战法之所以成功，起码有3条经验可供借鉴。其一，掌握敌情是谋胜的前提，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如果没有对敌情的深透掌握和缜密分析，得不出20秒内结束战斗的判断结论，也就导引不出之后的战法创新实践。其二，突破成规是求胜之道。教令既是规范作战训练的客观需要，有时也是制约战法创新的阻力和障碍。因为教令不同于作战理论，它的制定往往与现行作战训练体制相适应，与现有武器装备相匹配，其更新完善往往滞后于军事和战争实践。其三，精准计算是战胜关键。中国防空部队积极贯彻精确作战思想，做到分秒不差，将防空作战行动带入秒杀时代，从而将不可能变成可能。正是在中国开创了近快战法后，美军在中国境内损失了多架 U-2 侦察机，这也使得中国成为美军侦察机的禁区。如今中国拥有了更强大的防空力量，似乎近快战法要成为历史了。但是没想到，如今近快战法重现江湖，并且照样能打下美军的先进战机。此外，胡塞采用的还是经过改良的近快战法。因为时代变了，哪怕是用搜索雷达预先跟踪 F-15SA 都能被其轻松发现。因此，为了不打草惊蛇，胡塞用光电瞄准系统对 F-15SA 进行静默跟踪。等 F-15SA 飞到不可逃逸的距离，迅速打开搜索雷达和火控雷达，对其进行定位瞄准，并且迅速发射导弹。可以说，虽然现代战争看重先进的武器装备，这次也门胡塞武装的防空作战还是上世纪中国通过近快战法击落侦察机，都证明了唯武器论是不可取的。打赢现代信息化战争，必须高度重视信息情报的搜集、掌握和管理运用。